大家好，这里是位于种植区九B的一个园艺频道，九区园艺。今天呢是1月12号，是难得出现的好天气，阳光明媚，就和大家来欣赏一颗盛开中的红梅吧。今年加州的雨水呢特别多，所以看到说雨水已经把不少的花呢都已经打残了一些，但是呢还有一些花呢开的呢正好。这颗梅花叫朱砂梅，实际上呢我也不是特别确定它是不是朱砂梅，因为据说朱砂梅呢它的花色是很红的，中国的朱砂梅呢就是正红色，但我这颗朱砂梅呢它是玫瑰红，它的花须呢也是红色的。所以如果有懂得梅花的朋友们呢，欢迎给我留言来确定一下它是不是真的朱砂梅。这颗盆栽的朱砂梅呢在我这里呢已经种了有5年多了，它的长势和其他的梅树来比呢是很慢的，它的杆子呢树干呢比较偏红色，香味呢有一点点淡淡的，它的花型呢是重瓣，大概有大小呢大概有一个 quarter 的样子。现在在我这个盆里边长了有5加仑盆里吧，大概是有1米5左右的高度了。从观赏的角度上来说呢它是正好的，如果再高呢就需要控制它的树势了。总体来说呢种梅树呢是非常简单的啊，尤其在加州的环境里边也不用管，基本上是定期浇水滴灌就可以了，它也不怕冷啊，因为加州的空气冬天呢也是比较温和的。施肥上呢我也是和其他的花卉一起呢，有的时候呢一起就施肥了，也没有说对它有特别的照顾。主要呢梅花呢也是要修剪，因为呢花朵呢都是在新的枝条上才出来的，老枝上呢几乎上是没有花的。谢谢大家和我今天一起欣赏。